距离上一次回乡呢，到现在已经有4年之前的事情了。待会呢，我就要出发前往吉隆坡机场，然后出发去厦门，然后再去永春。去永春呢，是去探亲。和那边的亲朋戚友聚一聚啦。我上一次回永春的时候，距离现在已经是4年前，2015年的时候。那时呢，因为祖屋已经旧了，所以呢要翻新。然后在2015年的时候，已经翻新重建好的，我们就回去看一看，然后有做一个入神仪式，然后有请一些道士啊。然后呢，我的行李也准备好了，待会就要出发了。我这个行李呢，用过一次。但是用过一次之后回来呢，本来这个拉链是这样的，但是下面这个太黑了，看不到，已经脱掉了，完全没有拉链了。我是怕一个问题，就是说没有拉链，等一下万一脱下来，我不懂要怎么样把它弄回去，所以呢，我会用保鲜纸把它包起来。东西已经准备完成了，所以呢，可以出发了。好了，出发。现在我们已经到了机场，现在呢要去柜台，然后呢看行李能不能 check in 进去了。时间还早，不懂柜台开了没有？好奇怪啊，哥。现在在等着，柜台没有开，已经这么多人在排队了。我已经把行李拿到了，待会就要进去了。飞机已经来了，走吧，我们进去吧。这边虽然说是永春比较乡下偏远的地方，但是你看它的房间多么的漂亮。空间又大又漂亮，还有带你们看看它的厕所，非常的特别。啊，这个马桶高科技的。在永春乡下就可以看到了。啊，厕所也是非常漂亮。第一天，我们住在侨联酒店。你们看，现在还没有到6点，已经降黑了。好像是8点了。早上好，今天呢，我们就要去爬山了。第一个景点已经到了，这边非常的漂亮。哦，这个桥很刺激，
只是一条绳索而已。算了，这边太短走了，我走下面。走个桥那么刺激。过一个桥已经差不多五分钟，超过五分钟了，因为太摇晃了，他们不敢过。然后有些小孩子，这里村里的小孩子又特别调皮，一直摇那个下面的那个绳索。现在呢就要做这个竹筏，听山歌，去游水。来，啊，这竹筏还敢摇。哎 ，hello， 啊，来，现在到我要过去了。风景很美，知道吗？种下嘞！我是啊，种下嘞。好了，现在要吃午饭了，要回去吃午饭了。在这边已经玩了一个小时，过不了，背包顶着了。这边的风吹还是凉凉的，非常凉爽，但是太阳很晒。来咯，吃午餐咯。他们的制服好可爱。这个地区是三个小镇，你看这边的天非常的蓝，然后这边呢是四面环山。像一幅画。在我们来到了第二个景区，这里是牛母岭，去爬山就是了。现在的温度是17度，非常的凉爽。这边最天然的负离子。这个牛母岭福建话怎么讲？这个就是山泉水，天然的山泉水，然后下面有种柑，就是用这些水来浇，所以那些柑非常清甜。
后山泉水啊。来，喝山泉水。啊，来过耶！谢谢矿泉水哦。我在这边看到一个非常特别的东西，知道吗？这两个是什么？厕所来的。去看看、啊、里面。走了这么久，现在看到猴子了，上面有猴子，看到吗？大家早上好，我们呢今天呢来到了主屋，这条路呢之前是红泥路来了，现在已经做到非常的漂亮了，现在带大家走进去看看我们沈家的宗祠。哇，这条路呢之前是非常的斜，现在已经做到了非常的漂亮。看到了我们的主屋，就是这一间啦。这个是大日子的时候，他们就拿来煮煮这个锅啊，就来放锅，然后烧炭进去啊，放炭啊，用这个锅啊，就放炭放炭呢、啊，放那个木材，然后烧了烧啊，然后上面一个锅，然后就煮很大个的那个锅。当时候呢，我刚出来工作的时候，然后呢，赚的薪水也不多，然后为了啊让这边有留下名字呢，啊，我也捐了一点点钱。就留下了这个名字。走走停停，又逛了几个世纪，看川流不息都。这个是4年前我在这边上过厕所，但是现在已经不能用了，没有水了，已经坏了。山鸡漂亮。这间祖屋呢有300多年的历史，但是呢在4年前才翻新。你看，不要反光。要升大年五了哈。嗯，大年看到啊，看到字嘛，看到啊。嗯 ，OK。他们都是这种大梁窝道，这种大梁窝道比较有力啊，喜欢山路啊。这是宗祠，这是第一代的沈氏宗祠哦。中华民国3070做的，1946。哎，这样沈家大宴又另外一个啊？沈家大宴是台湾那边去做的。哦，这个才是正宗的最早的啊。哦，就一个祖先，一个祖宗来这边，他从别的地方来的。啊，再往后一往后下去。
这里是沈家大院，沈逢源故居，台湾了。这是以前的床啊，以前是一种床，以前的梳妆台啊。哇，这个古董，这个烫斗，这个是他们以前的厨房啊，在这边煮啊。这个是假的辣椒啊，这个脚吗？脚米啊！啊，脚米啊！哦，这个水壶啊！酒壶来放酒了，水壶也可以，水壶也可以。酒壶哦，这间就是沈家大院，4年前我来过这里，我记得对啊，前面啊，对了，那一边那一项有一些壁画是咏春百鹤泉，咏春百鹤泉，这个是壁画，从第一招。结束了，总共108招。Hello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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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。下降非常的冷，山上的雾也非常大。现在我们在泉州，这里是第三个景点。刚刚呢，刚吃饱了午饭，早上呢去了一个间寺庙，然后呢去了一个博物馆，这里是第三个景点。去金门了，现在在厦门的那个海口。现在我们就准备登船了，前往厦门了。嗨！我们将坐这两船出发去金门，大概10乘半个小时。谢谢。这里是一个防空洞，但是呢，它不是让人避难的。以前打仗的时候呢，是让船只可以停进来的防空洞，非常的漂亮，居然是一个人造的。这里还有一个隧道，这个是拉船的来的。现在我们在金门的举光楼，对面望过去呢，就是厦门了，是各一边。
出发去厦门了。今天的金门一日游就结束了。今天呢，我们是在中国汉情之旅的最后一天了。明天呢，就要回马来西亚了。现在呢，我们在第二个景点五里山炮台。汽车什么的，所以我们都要用步行。